我们口袋里钱仍然炫目，看到面前炫酷，可怜之人必有可怜之处，持续突破直到被人记住。那一个两个自信，我的到来是上天的旨意，什么风格都不驾驭，就是比下比先将来的一个实力。不够人气好游戏，比别人多100万分努力，坚持兄弟，叔叔阿姨在车上报密码。